对不对？路也不要紧，你又不是偷的，你怕什么？这个是要修，看值不值得修啊？您觉得？这个金龟呢是光波表吗？不是机械。机械的吗？对啊，这个10几年了。我觉得不是机械的？不是机械吗？对，应该是装电池的。而我之前是没装电池，但是我放了有很多年没用。然后现在我就扭不动那个把手了嘛。这可以扭动啊，就是这跟上花条似的，这不是可以拧吗？你看它现在走吗？走不走？它哪能走？但是10几年前有光波表吗？有可能都有的。11年前了哦。这个头挑不动，拉不出来呀。对啊，就是锈住了嘛。你说你还特意跑一趟？我就住附近。就住附近。对，我要是不冷的话，我走路过来也就10几分钟。这么近？对啊，所以我就跑过来了。最少10年。我看别修了，我这个也没什么价值修啊。是吗？对，也没时间给你修这些。哦。就价值不大是吧？对，这个不值当的我修啊，这个。这说实话，这个没必要。那你看看这只。那个什么呢？这个雅典。什么问题？我觉得这个你看看是真的假的？怎么那个标志logo 是正的 ？logo 不是应该是歪的吗？你在哪里买的？我在网上买的。网上买的。对，但是它有这个保卡，然后呢也有那个中硕的那个检测。就是那个中检啊。中检。多少钱买的？这个差不多3万。3万你去买这个表？你觉得应该多少钱呢？这个哪能值3万？你买二手的还能值3万？它这个是全新表哦。全新的？对。那全新的还行，我以为你买的二手的那值不了。全新的。所以你看我那个我那个盒子没拿着嘛，但是我后来回来之后我才发现，通常这一款它的那个 logo 是斜的嘛，但是这一只表它是正的，就很奇怪了。正的跟斜的没关系，它这一款不是都是斜的吗？它有的款式不一样。但我在网上就没看到有正的，我这个后来我来了我才说是正的，我就觉得是不是假的？真的。我这个是2万8买的。2万8，那也就是差不多3万。对啊。没问题，真的。真的吗？不要担心。但它那个 logo 是正的。那人家设计是后期生产有的不一样，就是后面有可能是。对，它有的款式不一样，它有些斜的，有些就正的。对，明盖嘛，我就给你看，你也是粉丝。是啊，我天天看你直播。天天看我直播，谢谢啊，感谢你。要不然说这么冷的天，我干嘛专门跑过来嘛？要不我给你看吗？我看看你本人嘛。你看看我本人，我给你倒杯水喝吧。你看这么冷啊，哇，这手都。今天这2天就冷。我就说，看看本人，天天看你。看天天看我直播。没见过本尊，差不多好像没。差不多是吧？对。我这样看好像比你在那个网上还年轻。还年轻是吧？是啊。哎呀，你真会年轻。你还真会说。真的，你网上那个可能你是晚上是那个灯光不好。没问题啊。你看这透明盖的，这个里面还硅油丝的。这个百伦的硅油丝，这是真表啊。真的就行。真表。你觉得这个表买2的万多还可以。2万8。还可以，好像带点玩。然后是连保卡盒子。那肯定都有的。全部都有。那没有？没有，因为我在网上没有见过 logo 是正的。那那一只就不值得修了是吧？金龟那别修，卖多少算都不值钱了。不是，这只是我老婆送我的第一只表。那没必要，那里面没意义了是吧？没必要修，那就扔掉它就好了。那别弄啊，那你老婆送了，那你就留家里头，放家里头，不要让她走就好了。对，就纪念，有时候拿出来留念纪念嘛。我没时间修你那个表。那可以。那这边要不要付费的？不要。不要收费，给你看真假没事。
我都说了，直播间我都说了，看真假来公司或者发图片，我都免费一律免费看的。哦，说什么就什么，谢谢，对不对？我们所以粉丝多。我只是一个修表，不是不专业直播的。反正我是关注了，反正你一上播，它就会出来，我就看到有提示是吧？因为里面呢能学到很多东西。那是，那这个是有真技术的，又不是吹牛的。因为我也喜欢表，但是就很多就像刚才那个，我自己都不知道真假。